为什么你来到平洲玉器店买手镯价格呢比别人贵3到5倍？其实就是给人当成游客了。今天呢跟大家说3点游客最常见的习惯，你们看看有没有中招。第一点，穿着防晒衣，戴个墨镜，然后呢再背个书包，典型的游客装扮。从你进市场门的那一刻，人家的刀都已经磨好了。那正确的做法是什么？平常该怎么穿就怎么穿，像我们一样穿的日常一点。最好呢是广东标配背心、短裤、拖鞋。别人一看啊，哎，这小子本地人，那不能乱开价。游客习惯第二点，指着手镯问价。我给你们示范一下啊，老板，这条多少钱？3万。看到了吗？手镯不拿起来，典型的心虚外行。然后呢，没有经常的碰手镯。然后呢，接下来给你们示范一下正确来平洲拿手镯的方式啊。首先看上一条手镯之后，把它拿起来。这里有一个细节要注意啊，用两根手指头牢牢的把它扣住。那么这样呢，能够避免手镯给它掉落下去。然后呢，不用着急问价，因为天然的翡翠上面肯定是有瑕疵的。咱们先转一圈，把手镯上面的瑕疵给它看好，再把手镯拿在手上跟老板。去问价，这一条开多少？给过吗？还没给过。游客习惯第三点，组团扎堆过来逛的，跟那种夕阳红观光旅游团一样，有一些姐妹或者好兄弟关系特别好啊，过来的时候手牵着手，3、5个人甚至更多。那么其实正常的内行出来逛的，一般就是一个人，最多2个人，因为翡翠手镯的利润其实现在行业这么内卷，它并没有那么高。那一起逛的人多了之后，利润自然就薄了。那来平洲玉器店买手镯，记住以上3点，基本上呢老板就会把你当成内行，砍价也会变得容易很多。接下来要来平洲玉器店逛的姐妹们啊，一定要把这条视频点赞收藏起来。